黄喉貂的致命袭击，猎物因恐惧而颤抖。原来他是被袭击了，背部受伤了。掠夺者试图无情地接近并攻击他，令人惊奇的跳跃和速度，最终捕食者得到了一顿午餐。尽管黄喉貂的身体小，但敏捷和灵活性很高。黄喉貂在白雪皑皑的风景中追逐着一只美丽的兔子，捕食者迅速赶上猎物。你对黄喉貂非凡的力量感到惊讶吗？对他来说，把猎物带到别的地方并不困难。黄喉貂是一个危险的猎人，它在夜间活动。刚出生的雏鸟发现自己处于危险的境地，母亲出去觅食，不得不把它们留在巢里。聪明的黄喉貂抓住这个好机会，把所有的雏鸟都偷走了。当觅食的妈妈回来时，发现现巢是空的。你能感觉到鸟妈妈的困惑和悲伤吗？黄喉貂的眼睛在黑暗中发光，它发现了一个黑燕窝，那只倒霉的鸟被掠食者咬死了。松雕从树窝里放出一只松鼠宝宝，它把它的四肢戳进树干的一个洞里，成功地把正方形从巢里拉了出来。这个镜头捕捉到了一只松鼠在一棵松树上找吃的。它锋利洁白的牙齿正努力地吞噬着食物。这绝对是一个戏剧性的时刻。黄喉貂跟踪并袭击了一只在树上的猴子，猴子突然被捕食者在背部咬了一口，惊慌失措。黄喉貂能成功地击倒猴子吗？在这段视频中，可以清楚地看到黄喉貂的捕猎行为。猴子受伤了，既不能爬树，也不能正常移动，它只能使出浑身解数来保护自己。这只可怜的猴子最终被捕食者杀死。猎杀的速度令人难以置信，黄喉貂的捕猎能力不容小觑。这个黄喉貂在几秒钟内就杀死了一只小麋鹿。豹子是一种风度优雅、极具魅力的食肉动物。这只豹对猴子狩猎，时刻值得成为豹狩猎过程的典范。猎豹的成功与否取决于追踪和攻击猎物的准确性。一旦豹子抓住它的猎物，
它会咬他的喉咙，使他失血而窒息而死。豹子的攀爬能力很强，它们会爬上树，接近在树上嬉戏打斗。这是一场紧张的对抗，不知道哪只猴子会成为豹子的午餐。然而，这是猴子们的幸运日。敏捷的猴子让豹子晕眩，因此他无法识别他想要捕捉的猎物。最终，豹子累了，放弃了。当豹子在树上发现一只孤独的猴子时，会发生什么？这对那只猴子来说肯定不是好日子。这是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景象。一只豹子和一只被遗弃的猴子在同一棵树上。长尾猴太小了，不把豹子当成一回事，所以豹子利用了这一点，慢慢地靠近了猴子。然而，豹子攻击并抓住了长尾猴，然后折断了树枝。豹子危险的目光盯着小猴子，小心翼翼地藏起来，迅速抓住猎物。随着一次决定性的打击，小动物被塞进了豹子的牙齿里。有趣的是，豹子并不急于吃掉小猴子，它很开心地在石头上玩它的猎物，为它知道这个可怜的动物无法逃脱它的控制。无论豹子多么有天赋，它也会有打猎失败的时候。尤其是当他不得不在树上抓猴子的时候，因为他的攀爬能力比不上猴子。一只豹子嗅到了猎物的气味，它能闻到，但看不见。猴子悠闲地坐在树枝上，在树枝上，它足够聪明，知道它正在被下面的捕食者跟踪。它只是坐在那里，它被树枝所保护。另一条关于猴子的线索是外表华丽的老虎。丛林之王的出现对任何动物来说都是危险的。充满权威的咆哮，一只孤独的猴子有幸成为老虎的目标。没过多久，老虎就结束了猴子的生命。无论老虎多么霸道，它也有弱点和恐惧。它爬上树去够猴子，那是我第一次看到它惊恐的样子。猴子非常冷静和自信，因为它已经习惯了爬树，所以它带着挑衅的表情看着老虎。最后老虎失败了，它从树枝上掉下来，掉在地上。
在斯里兰卡的 Yellow 国家公园，一只猴子在喝水时，手臂被鳄鱼咬住了。猴子与死神搏斗了1个多小时，后来，这只猴子成功地把自己的手臂从鳄鱼的嘴里挣脱出来。但是随着挣扎，如果猴子断了胳膊，这在野外是致命的。这就是大自然最原始的形式——生与死的斗争。《狮子王》中的一个著名场景出现在现实生活中，但并不像我们所希望的那样令人兴奋和有趣。这只不到4周大的幼崽被一只狒狒从妈妈身边绑架走，从一棵树带到另一棵树。狒狒偷其他动物，包括狮子和豹子，和幼崽并不罕见。然而，这只狒狒没有迅速杀死幼狮，而是像爱抚自己的亲人一样爱抚它。即使狒狒没有杀死幼狮，它也很难活下来。它会死于脱水和饥饿。在这片土地的烈日下，这一极其罕见的景象被摄像机捕捉到了。一辆豹子车被雄性狒狒偷走了，有可能是母豹子在狩猎，幼崽们没有受到保护。有人看见那只狒狒拿着豹子玩，它似乎没有任何伤害小动物的意图。但是狒狒不知道如何照顾幼豹。几天后，这只幼豹被发现死亡。但这只狒狒当着母黑斑羚的面撕碎了小黑斑羚，让母黑斑羚无力拯救它的孩子。狒狒是最凶猛的小动物之一，长着锋利的尖牙。狒狒社会是典型的极端好斗的男性主导的阶级社会。当母羚羊不注意时，雄狒狒抓住了小羚羊，杀死了它，然后开始吃它。只有当他看到小羚羊悲惨的死去，然后被狒狒撕成碎片，没有任何生命的时候，母亲才放弃了希望。羚羊妈妈离开后，狒狒把食物拖到沙漠灌木丛中享受。狒狒总是用它们奇怪的动作让我们吃惊。这只狒狒从狮子窝里绑架了一只小狮子，并把它带到树上。小狮子甚至还没有睁开眼睛，无法避免悲惨的结局。许多人惊讶地看到这只成年猴子抱着这只小狗在屋顶上，花了好几天时间照顾它。视频显示，这只猴子把小狗带到谷仓的屋顶上喂养和照顾。看到狗狗向屋顶边缘移动，猴子立即上前抱住它以求安全。这种情况持续了5天，然后当地人试图分散猴子的注意力，把狗救回来。小猴子不知道妈妈已经去世了，它迷迷糊糊地抱着妈妈的尸体，最后很快就被一只豹子叼走了。这个场景对于看过的人来说是非常压抑和悲伤的。虽然大自然总是神秘的，充满了惊喜，